现在船只正在进闸，刚刚给大家讲了，船只进入3号闸速度慢，是因为整个闸室的范围非常的小。这个葛洲坝的3号闸室的长度120米，宽度18米，3000吨级以下的客货轮可以进入这个闸室来实行水涨船高或者水降船低。而今天我们所做的长江三峡1，全球最大的电动邮轮，长度100米，宽度16.3米，16.3米进入我们18米宽度的3号闸，左右两边只空出了0.85米的距离。你要想开车的视线多好，开船的视线跟开车不一样。我们现在船长要凭借他多年的驾船经验，将我们船的左右两边空出0.85米的距离，他要保证我们的船安全顺利的进闸，还不会擦撞到左右的墙壁。你们有没有发现船只进闸的整个过程非常丝滑，没有撞击的感觉，是不是？但是大家还是要站稳扶好啊，站稳扶好。船只进闸之后，所有的游客都来到了船尾。那么在这个方向，大家可以看到有2扇白色的大闸门，看到了吗？看到闸门没有？看到了啊！现在闸门和左右的墙壁是形成了一个一字形的平行线。那么等待我们的闸门顺利的进闸之后，我们的第一步就是把闸门关闭。那通常我们用4个字来形容今天过闸的第一步，叫关门平安。希望今天我们葛洲坝过闸的第一个精彩，闸门关闭，整个过程当中能够把我们船上现场所有嘉宾生活当中的烦恼，工作当中的忧愁，我们帮大家通通的关在门外，要不要得？要得。好，那现在大家准备好您的相机手机来拍照。整个闸门的关闭，我希望大家能够看到全过程。闸门关闭的过程，大家会听到一个声音。待会儿如果您听到一声非常熟悉的声音，就是大家上学的时候听到的铃声响起，闸门就会关闭。我们用8个字来形容，叫铃声一响，黄金万两啊！我们希望把您家乡的财运福气都关进您的兜兜里面。闸门在哪儿啊？闸门在这儿。墙壁槽正在关闭的就是闸门，白色的闸门正在往中间水中靠拢，看到了吗？我们闸室内和上游长江三峡的水位是等高的，看到了吗？里边的水和上游的水都是等高的，它的水位高度是65米，整个闸门被水淹没了2/3。你可以想象65米的长江水对于闸门的阻力非常的大，在这么大的阻力的情况下，整个闸门关闭的整个过程非常顺利，非常丝滑。那么它的动力装置在哪里？大家通过闸门最顶端有一个最大的缝隙，可以看到闸门的背面有2根绿色细细长长的杆，这2个杆叫液压启闭机，启是开启的意思，闭就是关闭的意思，整个闸门的打开关闭都由它来提供动力，所以它可以完成在水中这么大的阻力的情况下，关闭的过程非常丝滑。那么现在闸门还有大概1分钟关闭完成。闸门关闭之后呢，整个闸门上面的厚度达到了1.7米，它可以提供葛洲坝内部的工作人员在闸门上面骑着电动车、自行车来回穿梭。现在闸门已经关闭，闸门在深水当中关成人字形，为什么？主要的目的2个字，叫减压。闸门在深水当中运行，那么水对闸门的压力越大，这个闸门它关得越紧，从而做到4个字，叫滴水不漏。这就是我们的中国制造。眼前大家拍照看到的所有景观，都是由咱中国人自行设计、修建并且完工的长江上第1座大坝，所以它值得我们竖起大拇指。好，现在的状态，前后的闸门都关闭了，对不对？前后闸门都关了。哎，前面的闸门关了，后面的闸门关了。我们现在眼力劲好的朋友，看向闸门和左右墙壁上的变化。我们现在的水位应该正在快速的下降，现在的下降速度是1分钟下降3米。我们需要多久？大概7到8分钟的时间，我们的水位要下降25米。来，现场的朋友感觉到了没有？我们的水在下降，感觉到了吗？感觉到了啊。那大家有没有知道我们的水去哪里了？有没有朋友知道水去哪儿了？
我就好奇这个问题，是吧？好奇这个问题。我们现在7分钟的时间要往下游泄出去将近5万立方米的水，那这个水去哪儿了？闸门是关闭的。可能很多第一次来现场观看过闸的朋友会自己想象过闸的画面，对吧？刚刚在进闸的时候，有没有大哥是这样想的？咱把船开进来，把前后的闸门关闭，再把前面的闸门打开，把水放下去，然后我们的船顺流而下到宜昌，是不是？都这样想的。但你想象一下，我们的水位在闸室内比下游高了25米，如果直接打开闸门，后果什么后果？直接悬，我们的船有可能会翻了，因为25米的落差，5万多立方米的水，闸门直接打开，我们就不叫过闸，我们叫漂流。直线落差25米，没有这么过闸的啊。所以现在我们的过闸原理是，船开进闸室，把前后的闸门关闭。这个时候，在我们现在闸室的最底部，安装有您大家肉眼看不到的叫输水系统。这个输水系统非常的神秘，安装在闸室的最底部，它可以在8分钟左右将闸室内5万多立方米的水通过底部的输水系统泄到闸门外，而且整个过程非常平稳。你们可以看一下现场所有的游客，这阿姨拍照的，还有小朋友蹲着站着的很多，但是没有一位游客因为现在水位的下降速度快而发生左右的晃动，对吗？整个过程非常平稳。那你们看一下能不能找到出水孔啊？为什么整个过程非常平稳？因为我们在出水槽的地方安装有消棱盖板，这个消棱盖板就是专门改变水对我们船舶的冲击力，所以大家在感受到水降传递的过程非常平稳，没有一点点感觉。那这个时候我们的水降的速度很快，看一下水位线，我们刚刚下降的时候是65米啊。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左右的这个墙壁，大家有没有发现，在我们左右两边的墙壁上有很多阿拉伯数字，从前到后写着1 2 3 4 5 6 7，然后这个数字的旁边有一个深槽，就在这里有一条深槽，看到了吗？这个深槽里边最下面往下看，底下有一个金属柱子，看到那个金属柱子非常的神奇，它叫浮式细船栓，它和闸门外的栓船柱不一样。闸门外的栓船柱它是不会随着水位的变化而变化的，它叫浮式细船栓。我们在闸室内的水如果在上升，它会跟着上升；如果我们在下降，它也会下降。它的作用是固定船舶的啊。整个闸门关闭，我们肉眼看不到，但是经过检测，整个闸门关闭它的垂直误差不能超过2毫米。这个闸门关闭现在是有1毫米的缝隙，我们在水降传递的过程当中也会往闸室内漏水，但是它丝毫不影响船舶的通航。随着我们水降传递的速度越来越快，那我们现场的朋友跟着我们到船头去观看开门大吉。好，现在呢，我们的镜头回到船头方向之后，那么大家可以通过我现在手指的左右两边的墙壁上发现了一个干湿分界线。刚刚我们的水位是从那里下降的哟，看到了没有？我们现在等待闸室内的水和下游的40米的水位高度等高之后，这个闸门就会为大家带来今天最好看、最精彩的开门大吉。来，各位，开门大吉送给大家。闸门打开，大家看一下，在闸门的右侧有一个安，左边有一个义，啥意思？看到开门大吉的朋友，祝大家未来的生活平安又如意的意思啊！大家赶紧拍摄这个精彩壮观的一幕。这需要多长？闸门打开也是不到3分钟的时间，通过液压起闭机缓缓打开的。那整个闸门的高度，它在水中淹没了一部分，闸门的高度为34米，单扇闸门的宽度有10米，闸门的厚度是达到了1.7米。整个闸门打开之后，进入两边的墙壁槽，那么给我们的船只让出一个通道，我们的船就要缓缓的出闸。闸门打开的这一刻，就意味着我们闸室的水位和下游宜昌是等高的状态，所以整个速度非常快。